我是增肌，训练日跟没训练日都是吸收同一个热量吗？是，绝对是。除非你一个礼拜只有一天训练日，那一个礼拜只有一天训练日，那你就真的不会有什么太多增肌的效果，因为肌肉的刺激相对来说真的不够。如果你一个礼拜有三天，记得肌肉训练完之后，我们会诱发蛋白质合成的比例会提高，蛋白质合成比例提高是接下来的48到72小时。那你为什么接下来的两三天不继续补充热量，你才能让你的蛋白质合成持续提高啊？我们今天完全没有做重训的时候，记得你只要吃饭了，你只要吃东西了，你的身体就会进入合成的状态。一段时间空腹太久，身体就会进入相对分解会高过合成的状态。其实人就一直在这两个状态中来来去去，所以你如果没有重量训练，你的身体又没有太严重的情绪的改变，你就只是按照你的脑袋的基因正常的吃喝，那你应该在17、18岁你的身体发育结束到28、29岁你只是正常的生活形态来讲的话，那你的身体应该不会有太大的改变，因为你每一天吃的东西大概你的脑袋会告诉你要吃多少东西，这是你的基因决定的。但是我们常说人是容易被诱惑的嘛，因为外面很容易走出去就可以买到一杯奶茶，不小心隔壁就有一个便利店，然后里面又有双麒麟在促销，天气外头是37.5度，买一只双麒麟还送第二只双麒麟，然后每次你吃完甜食之后，你的血糖就上升，你的多巴胺就分泌，你得到很愉快的一个感觉啊 ，feel so good， OK， I feel good， 嘟嘟嘟嘟嘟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哦 ，I feel good， 你就 feel so good。然后呢，多巴胺退去，血糖急速下降，你身体感到不适，你又要再去追寻糖分上来的一个感觉，多巴胺分泌的感觉，所以你就养成了一个吃糖的习惯，你就上瘾了。知识是力量，你没有这个知识，你就没有这个力量，你就让身体随着身体去上瘾，然后你就慢慢的就往肥胖的地方过去，这个是有可能发生的。穿上阿如，给你满满的自信，夜晚的自信。